马克思总统的有关言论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非建交公报，严重违背菲方对中方所做的政治承诺，粗暴干涉中国内政，中方对此强烈不满，坚决反对，已于第一时间向菲方提出强烈抗议。今天上午，农荣部长助理召见菲律宾驻华大使，提出严正交涉，敦促菲方给中方一个负责任的交代。 台湾地区选举结果改变不了两岸关系基本格局和发展方向，阻挡不了中国终将统一也必然统一的大势。我们正告菲方，不要在台湾问题上玩火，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非建交公报，立即停止在涉台问题上的错误言行，停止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任何错误信号。 我们建议马克思总统多读读书，正确了解台湾问题的来龙去脉，从而得出正确的结论。